虎轻松骑乘有毒化刀推广活动正式启动，请按钮。画面现场是花东纵谷自行车游程的启动仪式。暑假旅游旺季来临，为了让民众深度畅游花东纵谷，交通部观光局花东纵谷国家风景区管理处以徐行纵谷为主题，推出了三条花东纵谷的自行车游程，主打限地集合、四人以上成团、故事导读以及在地领骑，让三五好友、家庭出游或是营法结伴都能轻松成行。很特别的是，我们从6月30号到7月底，我会不会抢掉你的工作？不会，完全。我们有一个月的时间是有优惠的期间，是我觉得好棒，推出了把花东纵谷分成三个区域，刚刚有提到有北区领骑、中区领骑、南区领骑。我觉得我都很想参加，但是我一定会秘密参加，然后去想办法看可以抢到那个最初期的1000块的优惠。这个北区我觉得很迷人，也比较传统一点，它是走花东的这个在太鲁阁峡谷跟回兰湾，那分两天慢慢骑乘慢慢旅行。第二天我觉得更棒，对，这个第二个是中区的游程，我觉得更棒，因为它走的是森林疗愈。森林疗愈的意思是进入黑熊的故乡，所以布农族的文化。走这个行程，大家都有可能可以透过在地的导览跟领骑，去慢慢的体会，更了解布农族文化怎么样跟花东纵谷的物产，跟这个随着时代的发展有什么样的饮食文化、各种体验文化的改变。南区的行程也相当的有魅力，南区就走入了这个稻米的这个文化，那大家就比较熟悉，可能就是到关山小镇，大家去走一走、骑一骑，那这个。感觉就选择非常的丰富。局里面这个7月15号也开始要推行新一波的我们的悠游国旅的振兴方案，也特别谢谢管理处跟我们在座所有的伙伴搭配的这个方案，其实也都提供了很多给国内的民众新的旅游的选择。在这边其实要预祝这个活动能够得到大家的喜爱，让大家都来体验看看，其次也希望各位在座的先进帮忙冲刺一下我们的这个悠游国旅方案。那在座有可乐旅游，还有我们很多的这个部落客达人，也希望说民众大家用行动来支持观光旅游业。那让在国境解封前，能够让国民旅游先来滋养一下我们的这个观光旅游业的这个发展。过去在我年轻的时候呢，这个救国团办的最有名的、最爆满的活动，叫做脚踏车长征南队跟北队了，就是从花莲往南骑到台东，另外是从台东往上骑到花莲，以前都是寒暑假都是爆满的这个行程，那但是呢那个活动就是很努力拼命的骑到目的地，所以过程当中可能未必能够完全享受风景。那今年呢，我们纵谷推出了这个徐行纵谷这样的一个游程哦。可以让大家慢慢的走，慢慢的看。刚刚主秘有这个细数了几个这个游程，好，那我也要在这边透过这个记者会让大家知道，从花莲往南到台东有什么地方可以往，在我们的纵谷区最北的地方呢，当然我们现场有这个理想大地啊，所以从理想大地到我们的鲤鱼潭再往南走。我们有这个云山水啦，然后纵谷，还有这个大蒙大富还有我们的林田山那再往南走呢到了我们的池上有大坡池，有这个最有名的金城武术布朗大道，再到我们的关山清水公园，也是骑脚踏车的地方再到我们的延平这个地方，还有鸾山有一个森林博物馆等等等，再往下走到我们的台东市，其实呢，整个纵谷是非常的精彩。过去游客可能大部分都是走东海岸比较多，东海岸的著名景点比较多，但是其实纵谷线是非常的精彩，欢迎游客大家一起来我们的台东花东纵谷一起来旅游。那最近的不管是民宿或者是我们的饭店业者都有反映说，7月份开始这个几乎是全满了大概都有80%满所以代表呢观光的春宴即将回来
所以业者也做好准备，我们的政府相关单位观光局也做好了准备，大家一起来迎接来自各地的游客。我这八年乡长很感谢我们纵管处对池上特别的照顾，那这个时节呢刚好也搭配台东热气球，所以呢各位业者赶快订房间，没有房间是成不了行的，两天拿够啊，至少要一个礼拜。那再来呢，我们希望跟纵管处呢一起打造花东纵谷，就是花莲台东啊，这个游客的产值全国第一，不是看人数就是要来这边住吃，这个产值啊我们要打造全国第一，这是我们的理想。那花东纵谷来到这边就像出国，不是累出国，真的出国，好像回到你小时候的理想国，或是说你去日本去外国的乡村这样的感觉，真的就像出国的感觉。欢迎各位来花东纵谷，谢谢。我感觉真的非常棒，因为我一般在骑脚踏车的时候，尤其像在东部总是会有一些道路起伏，那很多人骑这个车子会担心跟不上，他就不骑了，因为体力好的往前跑，那体力比较弱一点的，他就变成说我跟不上路线，我就直接放弃，这样我觉得很可惜啦。东部那么漂亮，我觉得应该是要骑着脚踏车，想停就停，想拍照就拍照，这样子才能真正的深度旅游。我觉得这条路线设计的人真的太厉害了。我记得我那时候出发的点是一个考古博物馆，那从那里还可以体验到就是怎么样去真正的去考古啊，那是我第一次体验，因为毕竟这是很专业的一个科学。那再来呢，我们就到了鲤鱼潭，那鲤鱼潭那里呢，当然是湖光山色，然后再来回兰湾，回兰湾可以看到太平洋蔚蓝海岸，然后再到七星潭嘛，那七星潭那边定制渔场，没有海鲜上岸的文化，那最后还有太柳的峡谷，我觉得这很棒，这条路线包山包海，对，漂亮，对不对？对啊，又漂亮又好玩啊！这个电扶车骑下去用台语用“呼声够别跳”，对吧？真的是很值得推荐给大家。事实上，多元主题旅游一直都是我们推动的重点，其中自行车旅行其实也非常符合疫后的趋势，因为它在户外，它非常乐活，也相当有序节能。那这个纵谷处一直都是全国这个民众，当然在国境解封后也会是国际旅客非常期待能够到访这个徐行纵谷的一个好的旅游目的地。那我们曾经说走路有点慢，开车又太快，事实上骑着脚踏车去慢慢体验花东纵谷的美好其实是最好的方式，所以很乐见在郭处长的这个创意跟游戏课美玲课长跟整个纵谷处的团队，还有运用观光圈大家伙伴协力，我们一起来打造这个新的品牌。现场也展示游程中所使用的电动辅助自行车，让旅途骑起来更轻松自在。发现台湾在做东部的一个旅游里面，第一个空气那么好，风景那么好，可是呢一般我们走旅游行程你会发现都是有终点没有过程，坐车会睡觉醒了到终点，可是骑电扶车是可以有过程有终点，对。那所以呢我们希望透过这个电扶车的一个导览解说，第一个很轻松的玩，很深度的玩，再过来让很多我们这种年纪人可以回春，回想起青春年少，那骑脚踏车然后吹着风，对，那也可以让你圆梦。因为很多人骑了这个车以后，你知道吗，他竟然有那个想环岛的冲动。电扶车其实它全名叫做电动辅助自行车，一般如果我们讲的电动自行车的雄尊呢，用转的它就是电动机车。那电动辅助自行车是你有踩才有电，你没有踩就没有电。旅游上第一个非常省力，那第二个因为它这个电池的输出有扭力，所以我们爬坡都很轻松。所以我们骑车最怕爬坡，对不对？爬坡脚酸了，你是不是就不想骑了，对不对？那可是这个车因为它爬坡是会有扭力，而且它会因为你个人的体力然后给予你适当的电力，所以非常神奇的。我觉得电扶车很棒，因为你看我们骑脚踏车很累啊，像我们这种体力不佳的根本就没有办法啊，在一半可能就已经放弃了吧，弃权了。那你看开车的话呼啸而过，速度太快，没有办法去感受享受风景，是啊。那我觉得电扶车因为以人力为主，
然后电力为辅，我觉得他的方式是很棒的，对，他可以享受那个风景。对啊，花东的那个空气哇，人的那个山啊，那个景啊，我觉得非常的漂亮，非常的美。对，电扶车说真的，最直接的一个效益哈，就是很多这个都会人士，或者说甚至未来国外来的这些旅客啊，他们可能一来的时候没有做好心理准备，并不是要做 outdoor 这样的。但是看到这么美好的风景，如果不是透过自行车来旅游的话，很可惜啊。所以在这个时候选择电扶车，那像我自己那时候在骑的时候，当然平时平地哈都会用脚骑，又上坡就开一下这个的辅助哈，就非常非常的轻松。你们可以看到后面的这个就是马达哈，那电控系统我们的感应晶片就是在这里，所以你有没有力，你够不够力，其实就是按这个你脚踩的力量来去感应给你多少电力。那电池呢就长这个样子。那我想强调这个是整个车呢是台湾的车体，台湾的电池，台湾的电控，台湾的马达，对，所以这是一个标准的 MIT 的一个自行车。花东纵谷国家风景区管理处表示，三条自行车游程将正式于去吧旅行社上架推出，欢迎民众透过自行车徐行的速度，更轻松、更深度的走访，看见花东纵谷丰富的人文风景。徐行纵谷 ，Let's go！ 记者陈淑平台北报道。